查理芒格的《穷查理宝典》书中智慧，分享给大家。古巴菲特赫赫有名，而谈起低调的查蒙格先生，投资者可能对他的印象并深刻。然而，他们是投资圈的传奇组合。查蒙格到底是谁？他就是波克夏海瑟薇公司的副董事长，一个处事低调，与巴菲特一起的传奇企业家。同时，他也是位深刻观察人性的哲学家。对年轻人有什么人生建议？芒格3个基本原则，同时满足这3个原则几乎是不可能的，但你应该努力去尝试。别兜售你自己不会购买的东西。别为你不尊敬和钦佩的人工作。只跟你喜欢的人做同事。人生在不同阶段会遇到不同的难题，非常棘手的难题。我认为有3点有助于应付这些困难。期望别太高。拥有幽默感。让自己置身于朋友和家人的爱之中。最重要的是，要适应生活的变化。给年轻人的建议部分。获得智慧是一种道德责任，为此你必须终身学习，每天夜里睡觉时都比那天早晨聪明一点点，每天起床的时候，争取变得比你从前更聪明一点，认真的、出色的完成你的任务。慢慢的，你会有所进步，但这种进步不一定很快，但你这样能够为快速进步打好基础，每天慢慢向前挪一点。到最后，如果你足够长寿的话，像大多数人那样，你将会得到你应得的东西。你不必非常出色，只要在很长的时间内保持比其他人聪明一点点就够了。逆向思考。人们思考问题一向是比较正面的，一般是这样思考我是怎么样成功，但是却很少有人思考我是怎样失败的。人们一般都是乐观，看待问题都将问题过分简单化，到了结果出现后，却暗自后悔。但是逆向思考会将这种事情出现的概率大大降低。逆向思考顾名思义就是反向思考问题，从问题的反面思考，这样有助于让我们看到我们之前忽视的一面，可以进一步增加成功的概率。比如我做生意，正在进行投标，我这时候就可以用逆向思考我的投标怎么失败的，这样子一思考，我就会发现我自己还有哪些方面做得不足，就可以趁投标结束之前解决它，增加中标的概率。避免极端强烈的意识形态。如果你想说服某人，最好是诉诸利益，而非诉诸理性。要想得到你想要的某些东西，最可靠的方法是你配得起它。如果你真的想在某个领域内做得出色，那么你必须对它有强烈的兴趣。多元思维模型，培养跨学科能力，建立并经常实践多元思维模型。在手里拿住铁锤的人看来，每个问题都像钉子。芒格几种重要的思维模型。数学模型，复利原理、排列组合原理、决策树理论。会计学，复式不基与直线。工程思维，费马和帕斯卡的概率论、后备系统、断裂点理论、临界质量概念。统计学，高斯分布。心理学，25种误判心理。微观经济学，规模优势、品牌认同、专利商标特许经营、竞争性毁灭、能力圈。癌症手术法，将业务砍掉，剩下的健康业务得以保留下来。芒格5种超级简单的普遍观念。简化任务的最佳方法一般是先解决那些答案显而易见的大问题。唯有数学才能揭示科学的真实资料，如果缺乏数学运算能力，我们大多数人将会像参加踢屁股比赛的独腿人。光是正面思考问题是不够的，你必须进行反面思考。基本的学术智慧是最好的智慧，但有一个重要前提，你必须以跨学科的方式来思考。真正的大效应，也就是 Lollapalooza 效应，通常在几种因素的共同作用才会出现。如何获得幸福和成功？在2004年的伯克希尔哈撒韦年会上，有个年轻的股东问巴菲特怎样才能在生活中取得成功。巴菲特分享了他的想法之后，查理插话说，别吸毒，别乱穿马路，避免染上艾滋病。如果你在生活中唯一的成功就是通过买股票发财，那么这是一种失败的生活。生活不仅仅是精明的积累财富，生活和生意上的大多数成功来自你知道应该避免哪些事情，过早死亡、糟糕的婚姻等等。
培养良好的心理习惯，避免邪恶之人，尤其是那些性感诱人的异性，以避免染上艾滋病。吸毒，如果因为你的特立独行而在周围人中不受欢迎，那你就随他们去吧。查理一般会先注意应该避免什么，也就是说，先弄清楚应该别做什么事情，然后才会考虑接下来要采取的行动。我只想知道我将来会死在什么地方，这样我就可以永远不去那里啦。这是查理很喜欢的一句妙语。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在生意场上，查理避开了棋盘上那些无益的部分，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用在有利可图的区域，从而获得了巨大的收益。查理努力将各种复杂的情况简化为一些最基本、最客观的因素。然而，在追求理性和简单的时候，查理也小心翼翼地避免他所说的物理学妒忌，就是人类那种将非常复杂的系统比简化为几道牛顿公式的倾向。他坚定地拥护阿尔伯特·爱因斯坦的告诫，科学理论应该尽可能简单，但不能过于简单。查理自己也说过，我最反对的是过于自信，过于有把握地认为你清楚你的某次行动是利大于弊的。你要应付的是高度复杂的系统，在其中，任何事物都跟其他一切事物相互影响。找出你最擅长的事情，然后持之以恒，乐此不疲地去把它做好。当然，这也是查理一贯的生活方式。4. 其他摘抄。芒格祖父教导的铁律，专注于当前的任务，控制支出。对我们来说，投资等于出去赌马。我们要寻找一匹获胜几率是1/2，赔率是1赔3的马。你要寻找的是标错赔率的赌局。这就是投资的本质，你必须拥有足够多的知识，才能知道赌局的赔率是不是标错了。这就是价值投资。如果你因为一样东西的价值被低估而购买了它，那么当它的价格上涨到你预期的水平时，你就必须考虑把它卖掉。那很难，但是如果你能购买几个伟大的公司，那么你就可以安坐下来啦。那是很好的事情，我们偏向于把大量的钱投在我们不用再另做决策的地方。当然，如果我是一个物理学家，特别是一个学院派物理学家，我将不得不做一些统计工作。但只要拥有几种管用的思维窍门，不断地用托马斯·汉特·摩根的方法去解决问题，那么在生活中，你们无需旷经开采，也能取得惊人的成就。特殊的成功背后还有其他原因吗？我该怎么解决这些问题呢？我会利用我大脑里的搜索引擎和对我的检查清单。我运用了某些在大量复杂系统中都非常有用的近似运算法则，原理差不多是这样的。极度的成功很可能是由下面这些因素共同造成的。1. 将1到2个因素最大化或者最小化，例如好事多或者我们的家具电器商店。2. 增加一些成功的因素，以便取得更大的成效。这种成效的提高通常是非线性的，让人想起有关临界点或者物理学中的临界物质的理论。结果通常是非线性的，你们只要再增加一点点物质，就能得到一种 Lollapalooza 效应。3. 将几个优点发挥得淋漓尽致，例如丰田或者乐斯施瓦伯。4. 顺应某些重大的潮流，例如甲骨文。在商业世界，我们往往会发现，取胜的系统在最大化或者最小化一个或几个变量上走到近乎荒谬的极端，比如说好事多仓储超市。对查理来说，成功的投资只是他小心谋划、专注行事的生活方式的副产品。沃伦·巴菲特曾经说，查理能够比任何活着的人更快、更准确地分析任何种类的交易。他能够在60秒之内找出令人信服的弱点。他是一个完美的合伙人。巴菲特为什么会给他这么高的评价呢？答案就在于芒格独创的生活、学习和决策方法。芒格总是天没亮就出门，吃晚饭时才回家，接住研究标准普尔指数，然后跟沃伦通1-2个小时电话。迪士尼目前的市盈率是22，而市净率则是5。它确实是好企业，但是有这么好吗？芒格和巴菲特经常在电话里长时间地讨论这个问题。当2个人意见相持不下的时候，芒格说，巴菲特会取胜。如果双方各执己见，他愿意让决定权交给巴菲特。像我这种人主见很强，哪怕是在巴菲特面前，也不会表现得很顺从，尽管他比我更能干，也比我更专注。最后这句话在很大程度上解释了他们2个人之间的关系。芒格十分顽固。
然而他愿意屈居巴菲特之后，驯服强大的主见和倔强的性格需要高度的自律和客观态度。在这里，客观态度是很重要的，它意味着做决定的时候能够不受情感、希望、恐惧、焦躁、自欺等所有纯粹主观因素的影响。很少人能做到这一点，但芒格可以。有时候让步给巴菲特，需要用芒格的话来说，客观的看待你到底算老几，迅速歼灭不该做的事情，协助对该做的事情发起熟练的跨学科的攻击，然后当合适的机会来临，只有当合适的机会来临，就采取果断的行动。避免因为自视过高而做傻事的最佳方法是，当你评价你自己、你的亲人朋友、你的财产和你过去未来的行动的价值时，强迫自己要更加客观。这是很难做到的，你也无法做到完全客观，但比起什么都不做，放任天生的心理倾向不受约束的发展，却又好得多。我觉得我没资格拥有一种观点，除非我能比我的对手更好地反驳我的立场。我认为我只有在达到这个境界时，才有资格发表意见。运转良好的东西，如果得到鼓励和支持，通常能够表现得更好。与之相反，运转糟糕的东西，往往是无法被改正的，或者能够被改正，但其难度比你们可能想到的要难10倍。5. 要频繁买卖，多做准备，在正确的时间买进。成就斐然的查蒙格认为，最基本的指导原则就是客观、准备、耐心和记。越显得愚蠢，也越像牛群般盲从的客观判断，是成为伟大投资家的重要因素之最。如果一个人没有这项特质，就算再努勤奋，再天资聪颖，再越丰富，也未必能成就所愿。查蒙格也大主张多元思维模型，我们必须要知道重要学科的重要，并经常使用，要全部用上，要只用几种。大多人只使用受过专业训的某个学科，比如经济学的思维模型，试图用一种方法解决所有问题。书中段提到一谚语，在手拿住铁锤的人眼中，世界就像一根钉子。因此，我们应该要广泛学习各种学科，因为现实社会遇到的问题会恰好在某个学科的界限之内，总是跨越彼此界限。当我们知道多种学科的重要，才能查问题本质。就查蒙格是这么的，如果你训得加客观，拥有多余的知，那么你坐在这思考，就能超越比你聪明的人，何况还能因此赚到很多钱。我本人就是活生生的证据。结论1，理性是他最强大的力量。我所知道的优越投资人，共通点就是兼具理性和逻辑思考，并且冷静地应对投资市场。蒙格可能是除了巴菲特以外最为理性的人。理性意味着你要舍弃一些情绪上的感受，对事物正确的排序和分析，以便做出正确的决定。2. 极度避免失败的生活策略，防守型准则。我发现蒙格的生活方式一直围绕着一个主题，就是以避免失败为前提的成功法则，并且将这样的观念运用到各个领域。例如，为了避免思考上的失败，他说，聪明人都会运用思维模型，投资人最重要的往往是控制风险，因此必须面对风险，防治风险。3. 巴菲特和蒙格有哪里不同？巴菲特专注于投资领域，蒙格则倾向跨领域思维。巴菲特会检视投资最重要的关键数字，蒙格则拆解所有要素，并且逐一检查。巴菲特性格中最强大的力量是专注，蒙格最强大的力量是理性。因此，不论生活与投资，我们可以学习芒格智慧，增强我们投资与生活。作者胡狸威哥。